其实，我重活了一世。也许你们觉得这一切很荒谬，并非荒谬。刚回府便受这戚家大乱，这一世你还是落在本王的手里。原来你喜欢这般对我呀？戚大小姐未必有对付后宅诡计的能耐。姐姐是侯府嫡女，倒是我这个外人。我一定帮你赶走他。别叫我哥哥，叫我夫君。哥哥，你坏！这计谋也不过如此。靖王呢，只是给女侯反背他的。这次我绝不会倾心于你，我只会逼着你爱我。是我亲了你，大不了你亲回来啊！不能进去。所以那晚我们到底是不是真的？